熊孩子遇到狠人，最后被分解在床下。我们小区里住着一位熊孩子，每天除了吃饭睡觉，其他时间就是在小区里为所欲为，经常拿着棍子在小区里欺负小朋友。某天，熊孩子得到了他心爱的玩具枪，于是就想试试这枪的威力。此时路过一个老奶奶，正遛着狗，这熊孩子灵机一动，对着老奶奶的狗就是一顿射击，中招的小狗也是疼得哇哇叫。熊孩子还没等老奶奶开口，撒腿没了踪影。这天，熊孩子想练枪法，于是来到小区停车场旁边，对准车玻璃就是一顿练射。看见车玻璃被打穿，连翻2个跟头，并说：“嘿嘿，真好玩。”这时我走到车子旁边，惊了个大呆，我的爱车被弄得面目全非。我怒气冲冲地问熊孩子：“是不是你的杰作？”我本以为熊孩子会害怕，没想到他直接对着我开了一枪，打在我的脑门上，剧痛无比，还对我说：“是我开枪射的，哈哈，我的枪法准不准？”好家伙，打坏我车玻璃还对着人，这么嚣张，我也不惯着他，给他屁股踢2脚，然后拎着熊孩子去找他父母。本以为熊爸妈会教育熊孩子，没想到对方还怪罪我起来了。你家孩子打坏我车玻璃，还对着人开枪，你知道这有多危险吗？万一射中我眼睛，后果你们负得起吗？你是个傻屌吗？他还是个孩子，贪玩这不很正常吗？想讹我钱，门都没有，爱咋咋地。说完把门一摔，留下我一脸懵。于是我决定让这熊孩子吃点苦头。随后我立刻来到我姐姐家，把我那个外号鬼见愁的小外甥接了过来，对我外甥告状说这个熊孩子拿枪射舅舅。话未结束，小外甥直接使出了梅婷半月斩，那场面相当解气。不到3分钟，熊孩子被彻底整服。完事以后，我就带着外甥回家了。刚坐下没多久，就听到猛烈的砸门声。打开门后，发现是熊父母。熊爸直接说道：“你家孩子把我儿子打了，你必须给我们赔钱。”我听过学起了他们的语气，你们这么大的人还跟熊孩子一般见识？他还是个孩子，贪玩打闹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想讹我钱不可能。说完我也关上了门。此事过后，熊爸熊妈为了儿子不受欺负，便给儿子换了一个更大的玩具枪。这天，熊孩子拿着玩具枪正在小区里闲逛，对面走来一个凶神恶煞的男人。熊孩子立马瞄准并恐吓道：“不许动，给我跪下叫爷爷！”男人见后没有理会，依旧向前走。可熊孩子哪里受得了这般藐视，便一直跟在男人后面挑衅。可是到了晚上，熊孩子却一直没有回家。熊父母在小区翻了个底朝天，也没有看见熊孩子的踪影。没有办法，只能求助叔叔同志帮忙。叔叔立马展开调查，调取监控路线，发现熊孩子跟着一个男子进了小区单元楼。叔叔来到该男子住处，直接破门而入。该男子很淡定地坐在沙发上，房间里飘散着浓浓的血腥味。叔叔立马开始寻找，来到卧室，发现床下有一滩红色液体。叔叔立即来到床下，震惊的一幕出现：熊孩子被男子五马分尸。叔叔立马将男子逮捕，审讯后得知，男子患有精神分裂，是个虐待狂，受到侮辱跟挑衅，会对其做出自己不知道的事。由于熊父母教育孩子的失职，后悔莫及。最后希望所有的父母要正确教育孩子，要树立正确的人生观和价值观。